一觉醒来，小区封了。没来得及囤菜的我，望着比脸还干净的冰箱，傻眼了。苦哈哈，吃了5天白米饭后，我打起了住在对门的前男友的主意。是夜月黑风高，我鬼鬼祟祟溜进他家，在他家双开门，冰箱扒拉的正欢，他穿着睡衣幽灵般出现在厨房门口。冰箱 LED 灯照着我的脸，惨白惨白的。我说我是一只路过的鬼，你信吗？我揣着西兰花娃娃菜土豆金针菇跟他对视，他挑眉上下打量了我几眼，厌鬼。不，我护紧了怀中口粮，饿死鬼。他愣了几秒，气笑了。10几分钟后，梁佑礼将一碗热腾腾的西红柿鸡蛋火腿肠面端到我面前，我流着哈喇子伸手就去接，他手往回一缩，居高临下睥睨我，先说说怎么进来的。我望着他手中那碗香喷喷的面条，愁得挠秃噜了头皮。怎么说？告诉他我有超能力，只要盯着他家方向看10秒，就会出现在他家。会被当骗子丢出去吧？毕竟科学都没法解释。我在椅子上扭来扭去，感受到口袋重量瞬间浮至心灵。掏出钥匙串放到他面前桌子上。当年你家门锁不是我换的吗？官配是6把钥匙，我私藏了1把，骗你说只有5把。钥匙串上其中1把就是他家大门的。他眉梢一挑，为什么私藏？这不是怕你哪天忘带钥匙吗？我缩着脖子声如文瑞，就是一不小心藏忘了。他瞅了眼某处，那里堆着我刚从他家冰箱偷的菜，看着像一座小山。真忘了？他眯着眼，似笑非笑。这话我没法接，毕竟这把钥匙是被我当作定情信物收起来的，只是没想到最后用在了这种万恶场合。我不吭声，他不动。我瞅着他手中那碗红汤面，望穿秋水，望眼欲穿，内心煎熬无比。哥哥，要饭。我一咬牙，放低了身段，舔着脸撒娇。谈恋爱的时候，他就受不了我这套。果不其然，他手一哆嗦，黑着脸将面碗摔在我面前。得亏汤汁浓，一滴都没有溅出去。谢谢哥哥。我捧着碗，敞开了肚皮，吭哧吭哧吃得欢快。吃到一半，我才想起不对劲。你就不怕我红吗？我眨巴着大眼睛瞅他，他发出一声极短促的笑。林安然，要是我没记错，你前后有20天没出门了吧？要是红麻，你大概已经英年早逝了。哼，让你失望了，我保证死在你后面。面对挑衅，我分毫不让。再说小区每次核酸我都去了，只是为了不跟他碰面去的特别早，他不知道而已。吃完最后一口面汤，我卷起那堆菜就想走人。等一下。梁佑礼长腿一迈直接挡在我面前，特殊时期菜品有市无价，拿我这么多菜，你想怎么报答我？哦，对了，我从口袋里摸出5张毛爷爷，牵起他的手放在他手心，他将钱往口袋一揣，扬着下巴嘚瑟，不够。梁佑礼，你别太过分，500块钱还不够。我气得指着他鼻子骂，谈恋爱时我没少在你身上花钱吧？就连你身上这套睡衣都是我买的。那衣服还你，菜还我。他翻了个白眼，我气哼哼瞪他，行，有本事你脱呀。他纤长白皙的手指搭在领口扣子上，当着我的面一粒一粒解开，衣襟敞开，露出他光洁紧实、线条流畅、无可挑剔的上身。脱掉上衣，他手搭在裤腰上就要往下扒，眼瞧着就是一幅限制版18插画面。俗话说保暖思男人，更何况眼前就有一个帅到炸裂的半光男人。眼见着情况要超出控制，我当机立断干了此生最没脸没皮的一件事。我低头，一口口水啐在怀中蔬菜上。梁佑礼脱裤子的动作顿住了。还换吗？我将手中蔬菜往他面前一捧，他嫌弃地退后2步。那我走了。我抱着菜路经沙发，提起后面藏着的从他家冰柜偷的一袋子冻肉撒鸭子就跑。不得不说，有个仓鼠一样爱囤货住对门的前男友就是好。第2天，我美滋滋吃了顿西兰花瘦肉粥，吃饱喝足，我响应小区号召，揣着身份证光天化日下楼做核酸。只是前脚出门，后脚跟梁佑礼不期而遇，他还故意排在我后面。好吃吗？梁佑礼压低了声音问我。我不明所以，疑惑扭头瞧他。口水好吃吗？他再次问道。他半张脸裹在口罩里，上扬的眼尾衬着眼里的笑意，看起来分外讨厌。好不好吃你不知道？我小气罢了，故意恶心他。你当初吃的还少吗？
排我前面的人似是听到了什么了不得的话，回头瞅了我俩好几眼。梁又里眼睛眯成了一条缝，典型的发飙症状。要不是有口罩遮着，我觉得他脸都是绿的。他不开心我就开心，于是我在他面前高兴地哼起了小曲。不知道哪里刺激了梁又里，他又开始自言自语，分手时你甩钥匙甩得那么干脆，我还以为你老死不会跟我往来了。你说对了，我往前走了2步，跟他拉开1米线，我现在就想跟你老死不相往来。话不要说那么绝对，你还会需要我的。他清冷的声音从身后传来。暖风袭人，巴适无比。我瞧着四周春色，没理他。按照以往经验，小区撑死风10天，我省吃俭用，不信挨不过去。做核酸的时候，他提醒我闭气，除此之外，我们再无交流。做完核酸，我慢悠悠走楼梯回家，到家门口要开门时被他堵住了。有事，我没好气。他没说话，举着一个喷瓶在我身上环绕喷，这是在杀毒。我闻着空气中弥漫的乙醇味，傻傻任他提拎。抬脚，他冷声吩咐。我一言交换，抬起左右脚。喷完鞋底，我一句谢谢还没说出口，迎接我的是他家紧闭的大门。我一口气卡在嗓子眼，悻悻开门回屋，打开文档开干。作为一个网文作者，肩负着长篇连载的重担，日更6000，囤稿2万是最基本的素养。废寝忘食码了1天字，3更结束后，我心满意足，合上了电脑，洗手做晚饭。只是炒菜炒到一半，火没了，反复拧开关，只有零星的火星子迸溅。出门看了燃气表，我才悲催地发现没燃气了。我们小区买燃气要去附近的服务网点购买，目前小区封闭，我有心无力。打电话到居委会问有没有志愿者可以帮忙，得到的回答是人手不足，让我再坚持一段时间。我看着锅里炒了一半的菜，希望燃气可以再坚持一段时间，可是它罢工了。除此之外，家里用的本是电热水器，我嫌电贵改成了即烧即用的燃气热水器，放到此时此刻简直是作死行为。好羡慕可以网上买燃气的小区，更羡慕封控期间不停水停电停气的城市。没有燃气，我1不能做饭，2不能洗澡。虽然有个煮火锅的卡式炉，但是它那一小罐已经被我用了好几次的液化气形同于无。想起梁又里的话，我恨得牙痒痒。还不到1天，我就真的开始需要他。怀揣着一腔不平，我规规矩矩敲响了梁又里家的门。这么快就想我了？他抱胸倚在门边，眼里满是促狭笑意。能不能借你家厨房用一下？我攥紧了拳头，使劲憋出一个笑容。形势所迫有求于人，我不敢任性。毕竟整个小区里，我能指得上的只有他了。他一动不动，想清楚了就借厨房。我指节捏得噼啪响，还得借你家洗手间一用。他头凑到我跟前，俗话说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，借厨房卫生间可不是小事，你打算拿什么还？我可以付费。我咽了口水，心痛无比。1天100，他伸出一根手指在我眼前摇了摇，哥不差钱。我差点一口老血喷出来，不差钱，昨天还收我500。我可以做饭、洗碗、拖地，我再让一步。他摇头，我有手有脚，这些我都可以自己做。我脑子灵机一动，想起被他束之高阁的一个物件，我之前送了你一个电热水壶，你嫌丑没用过，要不还我得了。哟，送出手的东西你还好意思要回去？他笑得春风得意。梁又里，我磨了磨牙，好歹相识一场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赶尽杀绝？我想了一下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不方便，你还是另请高明吧。他抬手就要关门，想起锅里半生不熟的菜和陪伴我那些天的白米饭，我泄气妥协。你想让我怎么还？他2根手指捏住了我下巴，薄唇轻启，跟我复合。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听得震惊不已。梁又里这人心高气傲，面子尊严大于一切。我提分手那日他都没挽留，现在居然求复合。没开玩笑。他冷哼一声，要么转身走人，要么复合，自己选。我卡在2扇门间，进退两难。洗脸刷牙我可以冷水凑合，但常年熬夜，我的头3天不洗就痒得不行。1日3餐白米饭的日子，无趣无味道，让我怀疑人生。我也不想再体验一轮，但当初分手就是我提的，现在就这么复合了，总感觉之前好不容易下定的决心成了笑话。
不好意思，不用了。我笑得言不由衷，扭头往家走。林安然，做我女朋友就这么委屈你吗？梁又里一把抓住了我肩膀，他手下力道微重，但这点痛比不上我心里蔓延的悲哀。我提分手有我不能言说的苦衷，此时面对他的质问，我只能低着头，用无声来回应。对峙了半天，他先松手进屋，没关门。我挣扎了半天，端着炒菜锅进了他家。他在闷声吃饭，目不斜视。桌子上摆着2个菜，一荤一素。炒好菜，我端着锅回家，顺手带上了门。今天的菜我加了3倍的盐，省着点吃，大概可以撑2天。要是到时候还不解封，我看了眼角落那堆曾经最爱315后再没动过的老坛酸菜面，干吃面饼大概也是一条生存之道。晚上父母打来电话，照例问我小区解封没有，人有没有饿着。我放松了语气安慰他们我没事。同在一事，这波来势凶猛，他们自顾不暇，我没必要再让他们为我忧心。寒暄完，母亲旁敲侧击问起了梁又里，带着几分小心翼翼。我和梁又里青梅竹马，18岁恋爱，24岁分手，但是实打实计划过结婚的。分手后，我凭借对他的精准了解，完美规避了跟他抬头不见低头见的尴尬。即便如此，我都没有搬离这个小区，毕竟这里是离他最近的地方。如果扪心问一句还爱不爱，答案是肯定的，毕竟梁又里是一个很合格的男朋友。可我却没有勇气继续以他女朋友的名义待在他身边。我忘不了他母亲盛气凌人地跟我说，写小说能有什么出息，一辈子上不了大雅之堂，他儿子就算娶书香门第的女子，也不能是写小说的。言语里满是对网文作者的鄙夷和轻视。虽然把话说到这个份上，他都没有明确要求我和梁又里分手，只是说我要么考个教师资格证，要么考上公务员，总之得封笔回归现实。2片唇一开一合，轻易抹杀掉我的兴趣爱好，否定我所有努力。我知道他这种傲慢是植根在骨子里的，绝不会因为我弃笔从容妥协而改变。不被祝福的爱情注定没有结果，与其耗到最后心生怨恨爱火全息，还不如在最美好的时候画上句号。梁又里不知道这段往事，我不想说于他知道，更不想让他家在我和他母亲之间左右为难。哪怕舍弃这段长达6年的感情，能硬生生去掉我半条命，害怕语气出卖内心，我借口有事挂断电话。父母叮嘱我早睡，主动切断信号。放下手机，我对着电脑发起了呆。锁屏界面上轮番播放的是梁又里的照片会。心情低落无心码字，我草草用冷水洗漱一番，钻进了被窝。不知道是心情影响，还是洗冷水澡不舒服的缘故，这一夜我做了很多光怪陆离的梦。第二天早上醒来，我四肢酸软，浑身无力，靠在床头坐了很久，身上的热度都没有消退。我这才反应过来，低烧了。特殊时期，我搞不清是脆弱的小身板着凉了，还是不幸中招了。慌忙打开昨天的核酸采样结果，显示阴性。保守起见，我打通了居委会电话，咨询我这种情况该怎么办。居委会让我待在原地别动，登记了我的楼栋房号，说会协调一个医护人员上门，单独给我做样本采集。我赶紧换了衣服，简单吃了点东西，戴上口罩在家等待。1个小时后，一个穿着白色防护服的医护人员上门了。他站在门口帮我采集完验试子，再三叮嘱我不要多想，暂时居家隔离等结果，然后留下3个自测盒。刚送走和蔼可亲的大白，梁又里悄无声息打开了门。他隔空与我对望，目光幽暗如深海。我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砰地关上了门。如果我不幸罹难，就绝不能再祸国殃邻。房门被敲响，我置若罔闻，不用看猫眼也知道是谁。开门，梁又里锲而不舍地敲。我铁了心，不开。同样的话，我不喜欢说第2遍，梁又里的声音更冷了。我倒数3个数，不开我就踹门了。梁又里，你不能好好做个人吗？我气得肝疼。你想被围观，我不想。如果不想惊动其他人，那就老实开门。梁又里不为所动。你讲典理。我捋了捋胸口，深呼吸。我发烧了，现在离我远点对你才好。晚了，他冷哼。如果你真的有事，我是密接跑不掉的天降霹雳。原来我早就罪孽深重，恶贯满盈。对不起，我有罪，我不该偷菜。我哐哐撞墙。3、2，他直接开始倒计时了。
赶在一出口前，我抢先开了门。梁佑礼这身警兵是绝对干得出来踹门这事儿的。这种老式楼房，他一脚下去半栋楼就得跟着晃一晃，晃我都得骂。门打开，他二话不说就往我卧室走。我无比惊悚，收拾一下住我家去，他动手就开始拾掇我衣服。我更惊悚了，发烧的明明是我却觉得他情况更严重，都开始说胡话了。我们已经分开了，而且我现在得隔离，我提醒他。他瞥了我一眼，常年不进行光合作用，是花都得谢，这话说的莫名其妙，我听得一头雾水。他一根手指点在我脑门上，我的意思是你常年不出门运动，9成是着凉了。着凉也是我的事，你拿我衣服干嘛？我不爽。他环视了一圈，就你家这冷锅冷灶的，你觉得你能好得快？下人诛心，你以为我想？就算你大慈大悲，愿意供我热菜热水，以咱们两家这地势位置，我也不至于住你家吧？我磨牙。不然呢？他轻飘飘睨了我一眼，带毒两边窜。你考虑过街坊邻居们的感受吗？我原地躺枪。最终，我认命地跟他去了他家，抱着我的笔记本电脑。没想到他直接把我的东西丢在了主卧。这样不好吧？看着熟悉的大床，闻着熟悉的味道，我感觉症状更明显了。想和他同床共枕是梦里的事，真拿到现实，以前滚的还少。他冷嗤一声，要是嫌舒服，我不介意你睡次卧。想起次卧那张板硬，一动就响的棕榈垫单人床，我果断摇头。电脑放下，赶紧滚出来吃饭。他丢下这句话，出了卧室。我都说分手见人品，谈恋爱时开口宝子闭口宝贝，没想到现在嘴巴这么毒。我摘下口罩，坐到餐桌前时，他还在厨房倒腾。小米粥里添加了胡萝卜丝和青菜，以前他总觉得粥里加料麻烦，没想到现在已经运用自如了。我舀了一勺，盐度火候都刚好。锅里还有梁佑礼在我对面坐下，声音闷闷的，昨天我不该折腾你，对不起，我怀疑自己出现了幻听。都分手了，我求借热水，他帮是情分，不帮是本分，根本没必要跟我道歉。就凭我入室偷他菜这件事儿，他把我送进局子里都不为过，跟你无关。这事儿本就怪我自己不细心。我搅着粥，心里莫名有点难过。他沉默着，就在我以为他不会再说什么时，他开口了。不复合可以，把分手理由告诉我。他语气坚定且不容置喙。我顿觉手里的粥烫手。怎么说？你妈瞧不起我，不同意我们在一起。就他这脾气，不跟他妈干架才怪。最后倒霉吃亏的还是我。好的婚姻是能得到双方父母的真心认可，任何以爱为名的妥协，都绝对会成为日后不断争吵的导火索。作为一个言情作者，我对爱情寄予了最高幻想，也明确知道我想要怎样的婚后生活。如果婚姻等同于一地鸡毛，我宁愿去小说里造梦。我闷头喝粥，拒不回答。良久，他冷笑一声，不再逼问。稀里糊涂蒙混过关，吃完我打算去洗碗，被他制止了，于是自觉拐了个弯回屋码字。我在电脑前食指翻飞时，他敲了下门，端着个碗进来，吓得我啪地合上电脑。毕竟我所有小说的男主名字排列组合起来就是梁佑礼3个字，手上这个直接连排列组合都省了。把汤喝了，他将碗放在书桌上，汤汁浅黄，里面飘着几片梨片，目测是冰糖雪梨汤，温度刚好。我在他犀利的目光中一口闷了。我将空碗递给他，他接过碗，将一把钥匙放到我手心。我愣在当场，那熟悉的品牌 logo 和纹路，确定是他家大门钥匙无疑，就是不知道是不是被他从我钥匙串上拆下来的那把。少歪歪多休息，别把自己写进去了。他瞅了一眼我电脑，扬长而去。写进哪里去？医院还是局子？不理解他的真实意思，想对都无从下嘴，毕竟都不是什么好地方。生气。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各忙各的，彼此互不干扰。我知道他在一家互联网公司做动画设计，这1年来很多时间都是在家办公。中午12点我看他还在忙，就识时务的进厨房煮了青菜肉丝面。进次卧喊他吃饭时，他正在跟人视频，我猝不及防暴露在他的摄像头范围内。屏幕上赫然是他母亲的影像，我霎时如坠冰窖。他母亲大概没料到我在他儿子家，脸上的笑容僵住了。反应过来，我暗呼糟糕，慌忙看向梁佑礼。
以他的敏锐直觉，必然能从我和他母亲的诡异情状中窥得真相一角。不出所料，他连招呼都没打，直接切断了视频。无边的死寂在屋内蔓延。所以你跟我分手，是因为我妈？梁又里靠坐在椅子上，俊美的脸深沉冷淡，眼睛里夹杂着些许玩味和讥诮。明明只隔着几步距离，我却觉得我们之间横了一道无形天堑。我想离开这片压抑的空间，双腿却重如千斤。事已至此，我自暴自弃，算是吧。他没说话，双手却交握在一起，发白的骨节泄露了他的紧张。小时候你妈就觉得我有多动症，不喜欢我，长大后又嫌弃我宅里宅气，不会生活，总之都是她有理。我仔细斟酌了一下语言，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心高气傲，受不得委屈，开了个头，下面就好扯了。人生漫漫几十年，跟相看两厌的人虚与委蛇多累啊。我撇了撇嘴，故作镇定，与其在痛苦中沉溺，还不如一人一马走天涯。思来想去，分手最快乐，我避重就轻，一番慷慨激昂发言完毕，他居然笑了。就这，他嘴角微勾，一副混不吝的样儿。这反应有点不对，我没接话。我妈不让我跟你玩，不是一朝一夕的事了，腿长在我身上，这些年她不都是干瞪眼看着她十指轻敲，她的想法不代表我。你好歹接受过高等教育，这么简单的道理都不懂。我听愣了，仔细想想还真是。小时候他妈断他零花钱，要挟他离我远点，也没见他惧怕过半分。长大后他自力更生，实现经济自由，谈恋爱那6年我都忘了他还有一个妈。要不是走到谈婚论嫁那一步，他妈也不至于直接找上我。我问你，我妈喜不喜欢你重要？他站起了身。重要吗？我凝眉思考，没说话。你喜不喜欢他重要？他朝我走近了一步。我咬着唇，给不出明确答案。他养我育我，我心里感激他，不代表我认可他所有观念做法。他一步一步朝我走来，他喜欢你也好，不喜欢也罢，那都是他的事。他手机响了好几下，提示有新消息，他头都没回。那可是你妈。我忍不住对他，结婚是2个家庭的事情，就因为他不喜欢你，你就跟我分手？林安然，你是缺心眼吗？他嗤笑。我一不花他钱，二主动承担赡养义务，他就没权利干涉我感情生活。轻轻2句话，我瞬间醍醐灌顶。我猛然发现，从始至终我惧怕的根本不是他母亲的轻慢和藐视，而是他的态度。就是在我和他妈发生矛盾冲突时，他能不能坚定不移地站在我身边，相信我，保护我？如果你妈逼你娶一个教师或公务员呢？我试探问他。教师和公务员千万，而陪我4亿年华的林安然只有一个。他双手搭在我肩上，眼中柔情脉脉。冉冉，我只要你。这情话打得我措手不及，我脸颊爆烫。就现在这形势，谁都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个先来。他脖子前倾，额头抵上我额头，有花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和好吧。现在的形势，我脑子里还在回想着今天看到的数据，额上落下一个吻，触感温润柔软，我的心悸动不已。至于我妈，你要记住一件事。她抱着我，唇擦着我耳鬓呢喃。我梁又里的媳妇，只有我能欺负。尾音放缓，她的呼吸渐渐失了从容。这，就算话没问题，人绝对有问题。我饿了，再不吃面都要凉了。我来不及感动，转身就想逃。下一瞬我腾空而起，他打横将我抱了起来。不急，他俯视着我，目光灼灼。有比吃面更要紧的事情被他压在小破床上侵蚀，我脑子里一团浆糊。就这么奇妙的复合了，总感觉过于梦幻。面条吸干，汤汁成了坨状。梁又里重新加热后端上了餐桌，口感与先前差了几个档次，梁又里却吸溜的欢畅，好似在吃什么人间美味。我盯着面碗走神，因为我迟早得跟他妈正面爆发一次冲突，到时候是让步还是不让步呢？不让是不尊老，让又定然憋屈，想什么呢？脖子被圈住了。我故意使坏，想下一次用什么借口甩了你。想得美。他反手捧住我的脸，偷了我的菜，还偷了我的心，怎么着也得对我负责800年。我忍俊不禁。好说好说。我偏头亲了他一下。眉飞色舞，挥斥方遒，伺候好本王，与你独占后宫。万万没想到，就这一句稀疏平常的话，不知道触碰了梁又里哪根神经。
第二天我大清早爬起来准备更新时，他趴睡在我电脑前面，屏幕上是我最新连载的那本《女帝在上》，女主是一朝女帝，骄奢淫逸，男宠无数，哪个大臣不长眼就杀无赦。好死不死，第一宠臣就叫梁又里，只不过他还有一重身份，反派卧底。尽管严防死守，我那藏在暗处羞于世人的马甲，还是暴露在青天白日朗朗乾坤下。这种女频小说，是他这种大老爷们能看的吗？我抓狂暴走，真是社死他妈给社死开门，社死到家了。逼问之下才知道，他好奇我小说内容，半夜爬起来偷看。后来觉得内容太过精彩，看得忘记时辰，最后困得连回窝的力气都没了。满口胡话，不过是好奇我在小说里对他投入怎样的感情罢了。狗男人！我当机立断，一股脑清空了网页标签，保护了我其他马甲。但我知道，就凭他这对计算机的熟练使用，一个个拆我马甲早晚的事儿，新的核酸结果仍是阴性，但小区陆续检出确诊病例，解封之日变得遥遥无期。核酸变成了1天1次，好在食物有了供给，不至于再为生计发愁。有时候下楼做核酸会见到其他人，他们眼里光彩暗淡。小区群也呈现出2种状态，一部分人躁乱，大多数沉寂。抬头看天空，云层之上似有一只黑色怪物虎视眈眈。有时候我会忍不住抱紧梁又里，因为他是我现在能抓住的唯一。而梁又里却犹如打开了通往新世界的大门。虽然我言辞勒令他不许世间我作品，都挡不住他那一颗窥求真理的心。他通过重金打赏成了我的粉丝头子。更可恶的是，他不仅在评论区为梁又里空评，还联合我的其他读者，呼吁我在小说里多给男女主加 CC。这是不把我书整没不罢休的节奏啊！后来他还利用家里有限的材料玩起了 cosplay， 是要真人演绎我的小说名场面。明明是一个斯文秀气，有点傲娇带点毒舌的美男子，偏偏在不穿裤子的路上一去不返。我气得紧锁房门，但耐不住他美食诱惑，实在把我惹毛了。他还懂得用我书中高光情节制作动画，在网上帮我拉一波流量。打不过跑不掉，只能受着。明明是来他家蹭燃气热水，最后竟被他蹭了个干净。某天梁又里不知犯了什么邪，要我在小说里给他排一场男扮女装的戏，自己的男朋友自己宠，虽然我不理解。于是我小说新一章节的内容变成了女帝微服出访女子书院，点名第一宠臣梁又里作陪。因女子书院杜绝男子出入，梁又里男扮女装，却因扮相太美勾得女帝难以自持。当天梁又里软磨硬泡，说想玩女装 play， 问我有没有什么道具可以借。看这势头，是想扮女装大佬的节奏啊！我将他上下打量，汉服要不要？他期待无比，长什么样？我搜了龙母的图片给他看，红白相间配黑色飘带，华丽灵动又不失大气，好看吧？他有些纠结，龙母这名字听着就霸气，我穿会不会太 man 了？看这，我指着上襦给他看，有绣花，你穿的话绝对人比花娇。他眼睛一亮，那行，就这套。等着，我前回家取了我的龙母全套，假发及首饰化妆盒，然后费9牛2虎之力，花了2个小时将她捯饬成了一个美娇娘。得亏她这几年在室内工作，一不经风吹雨打，二不经日晒，家里还有个跑步机供她挥汗如雨，养得皮肤白嫩细腻。此时穿起龙母，配着少女感十足的妆容，活脱脱一个英气十足的女汉子。拾掇完毕，梁又里在客厅架起手机，打开录像功能，重新钻回了卧室。1分钟后，他身穿龙母，头顶不摇发冠，手执折扇盛装出场。一只手拿着扇子半遮面，另一只手翘起了半生不熟的兰花指，妆柔半娇，无师自通。其胸襦裙上大面积的行云游龙绣纹与银色星样烫金，在他行走间飘逸灵动，潋滟生辉。人太俊，衣服太美，我直呼妖孽。唯三不足就是手太大，胸太平，腿太长，裙摆下露出了茁壮成长、欣欣向荣的腿毛。表演完毕，我在镜头之外给了他一个飞吻，他含羞带怯朝我抛了个媚眼。当然，他表演的只是梁又里女装出场魅惑女帝的情节，因为后面的情节我是绝对不会配合他的。鼓捣完，他软磨硬泡缠着我给他拍了几张美照，然后钻进次卧忙活去了。
我们俩作息不同步，这段时间都是我睡主卧，他睡次卧。没有了他在身边黏黏唧唧，我终于能静下心来码字了。毕竟这段时间他大大影响了我把笔的速度。当晚我补上臀搞空缺睡觉了。第二天醒来，我躺在床上伸了个懒腰，随手拿起手机，没想到万年沉寂的通讯录大规模诈尸了。我宠幸了数字最大的一个，却当场被雷得外焦里嫩。梁又里火了，火得惊天动地，令人发指。他居然把我帮他拍摄的视频剪辑后发在了网上，还配了句文案：顾盼倾城梁公子，景浩女帝在上承蒙官方错爱，流量迅猛。文案没问题，他在亲朋好友面前出圈也没问题，问题是他带了个话题。知道我在网上写小说的熟人很多，只是从没有人能套出我的马甲。这下子梁又里亲手将我的马甲撕了个稀巴烂。毫无悬念，我小说所在网站的评论区崩了，下面出现了很多新评论：顾盼倾城梁公子，优西捡到一枚掉落的黄金甲，震惊了。小安冉心中竟然住着一个逆天女帝，确认过眼神是我爱的梁公子，截图点 JPG， 没想到我一直追文的大大竟是我发小，小区没解封，我先疯了。8人马甲如杀人父母，书可忍审不可忍。我气冲冲冲进次卧，想亲手撕了梁又里。看到他本人，我火气更大了，外面翻天覆地，而他竟然还在呼呼大睡。我一巴掌劈醒了他，他一脸茫然地看着我，表情懵懂又无辜。我刚要吼他，他手机屏幕亮了，来电显示 Mother。 他看了眼手机，又看了看我的脸色，挂断了。宝，他刚想开口，电话又打了过来。我先接一下，他勾住我脖子，在我脸上讨好的亲了一下。我瞬间像只被扎了一下的气球，瘪了。梁又里，做我儿子委屈你了是吧？好端端的去扮女人，老祖宗要是知道有你这么成器的子孙，怕是都要气活过来。电话一接通，他母亲就是一通输出，分贝大的溢出了听筒，旁边还能听见他父亲劝说的声音。听到他母亲这么生气，我突然就不气了。我好心情坐在床边隔岸观火。妈，你这么小题大做干嘛？梁又里不高兴的皱眉。我就是觉得好玩，没有别的意思，你还想有什么意思？他母亲暴跳如雷。我就知道你跟林安冉在一起不学好，你给我离他远点。我目瞪口呆，火这么快就烧到我身上来了。这事儿跟冉冉无关，您别什么都往他身上扯。梁又里坐直了身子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也能为自己的所作所为负责。你要是闲得没事，就去广场跳舞，不用为我瞎操心。瞎操心？你居然说我瞎操心？那边声音立马扯了假哭腔。老天爷，我上辈子是造了什么孽啊？10月怀胎生了个白眼狼，合着外面的狐妹子一起来欺负他老娘，我三观炸裂，老儿迷奸，真绿茶是也。阿姨，白眼狼我替老天爷收了，我不怕死的夺过手机。顺便说一句，我不是狐妹子，我只是一颗可怜的大白菜，被你家猪拱了。林安冉，你说谁是猪呢？梁又里他妈炸了。我哼笑，您明白就好。剑拔弩张中，梁又里凑过来抱住了我。上次你识误的跟我儿子分手，我以为你良心发现，原来是欲擒故纵，他妈音调都变了。今天我花料这了，你死都别想进我老梁家的门。阿姨，格局打开，梁又里也可以进我老林家的门。我撸了撸梁又里的头，丝毫不以为意。那边听起来像是心梗了。阿姨，你要是身体不舒服就歇着，拜拜您嘞。说完，我不客气地挂断了电话。有一说一，昂首挺胸，抬头做人的感觉真不错。我好了，我放下手机，静静等梁又里反应。他抱我抱得更紧了。冉冉，你不能抛弃我。你看到了，我无奈摊手。我跟你妈水火不容，跟我在一起，你想清楚了？想得很清楚。他在我肩窝蹭了蹭。我好奇拿余光瞄他。我妈的情况你也看见了，她太强势，操控了我大半生，还想拿同样的方式对我。她声音很轻，语气却很坚定。这些年我在她的变相控制下挣扎求生，好不容易见到一线天光，我不想再回到黑暗中去了。他妈可不是一般强势，上什么学校报什么补习班，考多少分选什么专业，上哪个大学做什么工作，交什么样的女朋友，多少岁结婚，都安排得明明白白。一线天光。我反手指了指心口，不然呢？他哼哼。我得意的笑，
那你可得抱紧我大腿，不然哪天我见到更帅的就把你踹了。放心，除了我没人敢收你。他语气轻快起来。小时候你就无法无天上房揭瓦，像你这么野的女孩子，一般人镇不住。切，大言不惭，我不服气，伸手挠他痒痒肉。他边笑边躲。你好好想想，你身边玩得好的异性除了我还有谁？我仔细想了想，很是泄气。毕竟像梁佑礼这样不听父母话的玩也不多。其实一开始我跟你玩只是想拿你气我妈，后来发现跟你在一起是真的轻松快乐。他拉住了我的手，柔声道：冉冉，我留在这个城市只是因为这里有你。我听得心疼不已，有这样一个妈真是难为你了。都过去了。他凝视着我，我倒觉得你的提议不错。我疑惑挑眉，什么？进你家门啊？他嘴角弯起一抹愉悦的笑，就是不知道伯父伯母愿不愿意收我这个儿子。这个好商量。我歪头看他，咱们先来讨论一下你发的那个视频吧。他的脸垮了。我们俩唇枪舌战，就他抱我马甲这事展开了烈战。最后梁佑礼用数据说服了我。如他所说，马甲虽然没了，但热度是实打实的，稿费也是实打实的。看在他无心插柳柳成荫的份上，我十分大度地原谅了他。反正弃马甲跑路，我做的也不是一次两次了。反观梁佑礼，一键 get 新技能，每天顶着小说男主的称号招摇过市，大有在网红这条路上干到底的趋势。我爸妈都被惊动了，知道我和梁佑礼复合后，他们没有说什么，只说等这一波太平了，带梁佑礼回家吃个饭。我应下了。至于他妈，我也看开了，毕竟在家国蒙难时期，所有的爱恨情仇都变得无足轻重。我现在的愿望很简单，天下太平，民康物富，毕竟有那么多的人在替我们负重前行。小区依旧没有解封，梁佑礼负责我三餐吃喝，还用他高超的厨艺化老坛酸菜面为神奇。不管外面的世界如何纷杂躁动，我们守在小小的一方天地里，静候乌云散去。让我不爽的是，他开始督促我每天跑步，我的腿软成了手擀面，还自带抖动效果那种。跑步机成了我最大的敌人。但不得不说，每天跑步半小时，吃嘛嘛香，身体倍儿棒。我还一鼓作气把女帝在上完结了。后来我用新马甲开了本书，书名叫《扮猪吃男友》。女主是头猪腰，专捡好白菜拱；男主叫梁实，是颗白菜精，不断换坑蹲那种。虽然女强男弱，设定却是男主凭借3寸不烂之舌成功拿捏女主。梁佑礼表示有意见，希望我把男女主身份换一换。我没理他，都已经被拱了，总得让我在书里拱一回，找回面子不是？